康一起聊，一起聊健康。明明睡很久，为什么早上起床大家还是觉得累得要命？怎么睡都睡不饱？甚至有人觉得记忆力好像也不太好，白天昏昏沉沉的，或者是有人就告诉你说你有打呼说不定有这些症状，是不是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呢？你要小心，睡不饱的话，很可能会增加中风等等的危险哦。而且呢，据说不打呼，常常又失眠的人，他可能也会有这个呼吸中止症。好，所以今天我们要好好来谈谈呢，到底什么样的疾病呢？我们欢迎睡眠专科医师江秉颖江医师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江医师先跟我们简单讲一下，到底什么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是83种睡眠疾病的其中一种。那主要它是呼吸道的结构可能有一个地方或是多个地方狭窄。譬如说有很多小朋友鼻子过敏鼻塞很严重，他会黑眼圈。是，那主要就是鼻腔的空间不够。那这时候塞住之后，睡眠怕会有缺氧问题。这时候会产生黑眼圈。对。但是大部分的家长都会认为说过敏严重会导致黑眼圈，其实不是的，是因为过敏严重导致呼吸中止，缺氧之后才会黑眼圈。千万不要忽略鼻过敏，然后就有对，千万不要忽略了睡眠当中发生的事情，因为一辈子有1/3的时间在睡眠。对，所以小朋友也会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是的。好，那再来这个是打鼾，部分阻塞气道，这跟这有什么不一样？OK， 基本上打鼾就是因为呼吸的空间不够，然后呼吸的时候产生扰流，扰流之后它就会有震动，就会有鼾声出来。那但是这个打鼾有可能会产生的就是第一个呼吸没办法放松，可能会比较费力的呼吸睡觉，所以很多人起床的时候会肩颈要比较紧绷或者腰酸背痛，事实上就是睡着之后没有完全的放松，呼吸比较费力。我以为睡觉之后就会马上肌肉全部放松，不是这样子。如果呼吸道像这样很通畅的话，那就是 OK 的，但就会精神饱满，肌肉就很松。但是如果说呼吸不顺的时候，肌肉就会相对更紧绷。OK， 那这个是气道完全阻塞，这是什么意思？对，这个就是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那塞住之后，不只是肌肉会比较费力的呼吸，甚至会有心脏的负担，因为缺氧的关系，甚至会有一些脑神经的一些提早衰弱的问题。原来是这样。好，那是不是会打呼就表示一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刚刚也提到打呼就是呼吸的空间不够才会打呼，但是不够到一个程度就会产生呼吸中止。所以不见得一定都是，对不对？就是有一部分的话就是那现在呢，也有人讲说，全台湾有200万人长期慢性失眠，而且5个人就有1个人，那它背后真正原因很可能就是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其实这2个是完全不同的疾病。就好像我们刚刚说了，睡眠疾病有83种。那睡眠呼吸中止是呼吸道空间不够，刚刚提到的，但是睡不着失眠是大脑的生理时钟失调，所以是2个完全不同的原因。千万不要说做了你睡不着，然后去做了呼吸中止症的检查，开始治疗呼吸中止，就认为你的失眠可以被治疗到，那是完全错误的想法。那睡眠呼吸中止症会不会睡一睡到一半就突然间人就走了，其实没命了？会的，如果阻塞时间一次超过1分钟以上的话，会有猝死的风险。我有一个同事，他说他50几秒，那就很危险，这已经很危险了。那为什么会停这个1分钟，然后自己都不自知呢？譬如说，我们如果把鼻子稍微这样捏起来，几秒钟，我们就会觉得说会醒过来，或者说怎么样？那不太可能说1分钟完全都没有任何的呼吸，然后这个就是睡眠的秘密了。因为睡着之后，其实发生什么事情自己不会知道的。即便打呼很大声，把全家人都吵醒，他自己还是不知道，因为他睡着了。对，所以缺氧多久，事实上他自己不会知道的。所以自己不会知道。那什么程度要去看医生？基本上如果说家人有看到打呼中间会有暂停，那这个8、9不离10，应该就有呼吸中止。那第2个是说白天的精神不好，甚至越睡越累，那或者说开车打瞌睡，这些都是必须要就医的。所以就是如果说他早上起来觉得说好像很累，然后或者是说你的枕边人告诉你说，你打呼打到一半的时候忽然间停止了，这可能就是呼吸中止症，然后严重的话很可能就直接掰了。对对。那你诊间有遇过最严重的情况或最奇特的情况是什么？最严重的情况其实就是血氧掉到38%，那正常人睡觉的时候最好要95以上，成年人。对，那如果说在没有生病的族群，白天的时候都是98到100嘛。对，那我们举个例子在病房会喘的病人，事实上他的血氧是88到89就会开始喘。那我们那个病人刚刚讲，他血氧掉到39。其实是非常非常低的。是，好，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血氧浓度的部分，95%到100的话是正常，对，然后91%到94的话供氧不足，所以可能就这个时候就要看医生了。那90以下
这情况危急，要赶快去就医，或是立刻去急诊。对，刚刚说88、89就会喘了嘛。对啊。所以这很可能就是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系，但有些人根本就不知道，而且甚至我看到有一个研究是说，有严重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他中风的风险也比一般人要来得高，这为什么？的确，就是说重度的睡眠呼吸中止，长期没有治疗的话，导致中风致死亡的机会会比正常人高3到4倍。高3到4倍。对，这个是在2005年的《新英格兰医学杂志》发表了一篇论文。那这边出来之后震惊全世界，因为以前大家都觉得打呼是正常的，后来慢慢发现说打呼不只是会中风，而且会导致死亡。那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第一个缺氧之后，他心脏会有负担，那负担久了之后，他事实上血压会慢慢升高。那这时候高血压本来就是中风的一个危险因子。第二个，长期的缺氧事实上会让脑血管会比较脆弱。那这时候也会比较容易会爆血。所以就是说，观众朋友，你如果有打呼的话，因为一般都会觉得说可能是太累了啦，真的早上可能太早起床太累了，但不是这样子而已哦。如果说你常打呼的话，很可能是会有这个中风的风险的。那另外就是没有明显打呼的人，他就没有危险吗？其实也不见得打呼刚刚有提到，就是说它是因为呼吸道的扰流导致那个黏膜的拍动的声音。但是如果说呼吸的力道不是很大的话，不一定会打呼的。我常跟病患举一个例子，咳嗽可能是肺癌，但是肺癌一定咳嗽吗？不一定有可能只是感冒。对，所以打呼跟咳嗽都只是一个症状切记没有症状不表示没事情。好，所以这是不是就所谓的无声缺氧，就是这个意思？就是观众朋友，你不要以为说你没有打呼就没有这个问题，你想说没事这跟我好像无关，但是这很可能有无声缺氧。那我们要怎么样察觉？OK， 其实第一个就是睡眠主观觉得品质好不好？一般正常的睡眠品质好的话，起床就是精神饱满。那如果说睡醒的时候还是觉得累累的，或者说越睡越累，甚至是白天会容易打瞌睡、很疲劳，这个就是第一个指标。那第二个指标说会不会常常浅眠多梦，或者是中间醒来，这个也是第二个常见的睡眠品质不好的指标。因为有可能是睡到一半，他呼吸道被塞住了，塞住了他就会容易醒来，或者说因为这个交感神经亢奋了，然后就会比较浅眠，甚至做梦，这些都是比较不正常的指标。第三个，如果有3高，不管是1高、2高还是3高，现在 WHO 我们正在提案，只要有3高的病患，都必须要安排1个晚上的睡眠检测。真的只要有3高的话，就这么危险，他就必须要检测。是的，因为证据显示，超过3000篇的学术论文指出，80%的这些3高都是睡眠当中出了问题原来是这样。可是你刚刚说要睡眠检测，对不对？我有一些身边的朋友，他就跟我讲说，哎呀，我才不想去什么睡眠中心睡而且呢，如果说我平常在家里睡得好好的，可是问题是去睡眠中心睡，可能就睡不好了那所以检测出来就不 OK 啦。的确，这个是很常见的。所以其实早在2006年，我们就已经到美国参议院去提案，就是说，请美国的国家医疗保险开始给付居家睡眠检测的费用。所以2007年我们举出很多证据，那07年美国的 Medicare 就已经全面的给付居家睡眠检测的费用。但是台湾的健保还迟迟不给付，这个就是一个大问题。每个人都还是要去医院排队睡觉，结果排了1年。以前我们在荣总睡1个晚上的检查排1年，结果睡那个晚上根本睡不好，所以医生就说那你要再重做。对，事实上，然后再排1年。对，是我们睡眠专科医师的角度，我们希望是看到病患在家里平常的状况，而不是看到你平常在医院表现特好或特差的状况。对了，我觉得这有道理啦，一定要居家才能知道你平常的状况嘛。而且甚至有些人带机器回家，他可能会紧张，或者是觉得弄个机器不舒服，就已经有差了，更何况是去这个睡眠中心。好，我们先给大家看一下网友想知道什么第一个我要请教这个江医师的，就是听打呼的声音就可以判别出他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吗？其实这个可以做一个粗略的判断因为打呼不见得，我刚刚说打呼跟咳嗽一样嘛，它只是一个症状。对，那如果说鼾声很大声，或者说忽大忽小，或者说打鼾到一半会暂停，然后再开始的打呼，用力的打呼，这个就表示呼吸中止的风险是高的。所以它如果是比较一般算是和谐的，然后也没有高高低低的，就比较不危险的意思。对，是的。像我有一个朋友，我们去旅行的时候，然后他就打呼一下子很高一下然后一下就好没声音，这个就危险了，对不对？对，这个就比较危险，就要赶快去看医生了是。第二个，呼吸器是不是很贵？我想他说的应该就是，如果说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医生可能会建议说要带呼吸器睡觉。是，对啊。那呼吸器贵不贵？就好像有病人问你说
买车贵不贵？这个问题其实很难回答。哦，也就是说要看你的适用的品牌、国家的，还有不同的型号，其实都有不同的费用。对啊，那当然就是说大概价钱是怎么样？为了要救命，其实对很多人都认为说这睡眠没关系，事实上是很重要。大概如果平均来讲，大概3、4万台币到8、9万，甚至10万都有。对，就进口当然就好像你买车子嘛，对，买双 B 的一定比较贵啊。哦，那所以就是如果它真的很严重的话，是必须要带着呼吸器睡，那这样子会不会睡得更不好？带呼吸器其实它只是其中一个选项，它不是唯一的选项。所以还有别的选项是什么？对，基本上有不同的状况，譬如说我们刚刚举那个咳嗽有没有？光是咳嗽它有不同的治疗方式啊。那呼吸中止也不是只有一种治疗方式。所以可能要看医生。对，要看他检查的结果。OK， 好，我们要怎么知道睡眠品质好不好？好，睡眠品质好不好的最主要很直观的指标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起床之后精神饱满。对。好，然后呢，第二个指标就是可以比较安稳的睡觉，我们俗称一觉到天亮，这个是比较好的睡眠品质。对。那当然中间如果有浅眠多梦，那这个也表示可能品质有一些。如果浅眠多梦又跑起来上厕所，对。那就可能是其中有一些状况。但是像我的话，有时候我睡得很好啊，但有时候我又浅眠多梦。那这到底要怎么判别？偶尔这样，偶尔那样。对，那个基本上就是说，如果自己没办法判断，那我们就透过仪器的检测帮你确认到底有没有异常就可以了。所以我们还是可以透过仪器来检测一下哈。那另外也有网友在问说哈，在睡眠的时间，因为他看到有一个研究说，大概是时间是这个温度是18到22度的话，最适合成人可以睡得最好，是这样吗？18到22度完全错误啊，因为这个是给北欧的人。所以这个研究可能是针对北欧的人。对，譬如说好了，前几天，好，就在那个我们在阿里山开会，然后呢，基本上就是说，看到欧洲来的人都是穿着短袖，那时候气温是摄氏11度，但是我们都已经穿了大棉袄了。对，欧洲人都是穿短袖、穿短裤，因为他们不觉得这个。所以这个研究是针对欧洲，所以是18到22度是欧洲。那如果是亚洲人或是我们台湾人，亚洲人尤其是台湾人的话，其实一般会比较建议可能是23到28左右，27这样子。对，23到27、8左右。好，所以大家可以调这个温度，会睡得比较好，对不对？好，那稍后呢，我们还有很多问题要请教江医师，我们休息一下，稍后回来。好，睡眠的问题真的很多哈，爸囧啦哈。我们要请问一下这个江医师哦，到底什么样的人是高风险族群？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风险族群。大部分就是跟体重有很直接相关。胖的人比较容易有吗？对，因为他的这个脂肪比较厚嘛，脂肪越厚，这个空间会越被压迫。尤其是舌根越厚的话，睡觉往后塞的机会就越高。那第二个是如果有鼻过敏的人。因为鼻子也会不通啊，那甚至鼻中隔弯曲。第三个就是这个骨架，有些人比较小下巴，或是下巴后缩，那有些甚至会后倒，但是这个就变成说，有些是因为上颚它没有完全往外推的时候后倒，这时候空间也会不够。对，那另外第三个就是它其实会有遗传，对，有家族史。所以它是有遗传的哦，对，会遗传的。对，因为它这个以前有一个基因叫 APOE4，APOE4，大家都认为说它是一个高血压的基因，但是后来被我的老师，就是史丹佛大学睡眠中心的创办人，证实了这个其实是呼吸中止的基因，因为这个空间不够会遗传嘛，就好像身高一样，父母高小孩就会高，空间狭窄会遗传给小孩。变成说父母的空间不够，每天缺氧，血压高起来，那这个空间又遗传给小孩，每天缺氧，血压也高起来。所以就是祖父祖母，或者是爸爸妈妈有的话，那可能小孩的话也要特别注意了，对不对？那还有一个这个我们的同事提问，就是说呢，如果呢睡觉的时候一开始打呼很大声，然后慢慢变小声的话呢，这是不是也要注意呢？对，这个其实不少见因为很多人刚开始入睡的那一瞬间，肌肉会瞬间放松，那呼吸道就有可能被压迫，那这时候打呼就会变大声。但是问题是说，那时候我们如果有监测血氧的话，血氧也是瞬间掉下来的。好，再来看看网友想知道什么呢？第一个过敏性鼻炎跟呼吸中止症是不是有关系？刚刚有讲到，对，刚刚就是谈到小朋友过敏严重黑眼圈，事实上就是直接相关。直接相关哦。打呼跟年龄有关系吗？对，打呼跟年龄也会有一点关系。那基本上一般就是这个我们年纪越大，这个我们肌肉会越松弛嘛。
所以这个躺下去的时候，呼吸道被软腭或是被舌根压迫的机会就高一点。哦，对，所以我们就会建议说，平常可能还是要除了我们练肌肉之外，要练喉咙的肌肉哦。啊，喉咙怎么练啊？这个基本上在美国是疗程的，很贵，但是到我们这边来，事实上完全不用。所以还是可以练的哈。对，因为我们有朋友就说40岁以下的时候他不会打呼，等到他现在已经40岁以上了，他现在就开始打呼了，所以这的确是跟年龄有关系，跟肌肉有关哈。对，好，再来小 baby 睡觉的时候轻轻的打鼾声，这有没有危险？这是不是也是呼吸中止症的一种呢？其实因为一般小 baby 的这个呼吸的力道没有那么强，所以即便是没有打呼的声音，也要特别注意他呼吸的起伏。我们很多病人他这个小病人啊，他其实睡觉不打呼，但是呢，妈妈有注意到说吸气的时候这边胸廓会往下凹，然后腹部是整个往上抬，但就是因为他这边塞住，然后吸气的时候他这边整个负压把他的胸骨往下凹，然后2、3年之后他变成有一点漏斗胸。对，就是他骨骼发育会有一点异常，所以妈妈也要很警觉，对不对？因为小朋友他也不会讲，他也搞不清楚啊，对，然后他也不知道说他早上起来觉得好像头昏脑胀的，他也没有这个感觉啊，是啊，所以爸妈要特别的注意哈。那另外还有人问说，如果是鼻中隔弯曲的话，他开刀之后是不是就不会有呼吸中止症了？应该是说，如果他的呼吸中止症单纯是因为鼻中隔弯曲导致的，那把它矫正之后，他呼吸中止症当然就会改善嘛。但如果他的呼吸中止是因为扁桃腺太大，这时候你开鼻中隔弯曲其实没有太大帮助啊。好，那另外就是呢，如果小孩子打呼的话，是不是智力跟发育也会受到影响？因为如果打呼导致这个呼吸中止缺氧，那当然一定是会导致智力跟那个发育的因素，因为包含内分泌荷尔蒙都会影响到。所以都要小心哈。好，枕边人如果是睡到一半好像没呼吸的话，要不要叫他？最好是叫一下，赶快把他摇醒。对，最好是叫，然后隔天赶快来看睡眠门诊。所以这是可能是他刚好当时正在呼吸中止之中啦哈。对，那侧睡或是抬高枕头的话，会不会减缓？侧睡可能会，但是呢，因为我们不可能把人绑住，不让他永远侧睡，所以侧睡这个观念其实只是一个概念性的，事实上可能有帮助，但是正常人睡觉一个晚上翻身一定是超过6次到16次之间的这个数字，所以不可能把它绑住永远侧睡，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枕头抬高会减缓吗？其实基本上很难了。就好像因为空间不够，就好像一个水管，这边很宽，这边很宽，这边很窄。那枕头垫高，它就是把它转角度，对不对？对，转角度这个窄的地方会不会变宽？其实很难改善。好，那还有人问说，现在市面上有很多睡前的健康食品啊，比如说芝麻素啦、什么酵素啦，或是有一些 yogurt， 号称说睡觉之前你吃的话，你就可以一夜好眠，这真的有效吗？其实这个就基本的观念了哈，就是说，如果你身体没有缺这个东西，事实上你补它是不但没有用，反而可能对身体是一种负担啊。就好像我已经吃很饱了，然后你又叫我继续再吃，对不对？下午茶就吃饱了，晚餐还继续吃，那基本上身体会不舒服。因为我想说，有些人说，睡觉之前喝个热牛奶好像不错，所以应该跟 yogurt 好像也有一些相关，所以其实不一定。不一定，对，因为就要看说这个yogurt它号称是有含什么助眠的成分。对，他是说某种益生菌可能会比较可以帮助睡眠。对，这当然有可能，但是重点是说，那如果他身体有缺这个东西，补充当然会。如果他没有缺的话，也是没有用啦哈。好，那刚刚我们还有一个网友有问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在外面的那种止鼾神器哈，外面卖的止鼾神器有没有效果？像我知道有一些日本的什么贴片可以贴嘴巴，还有一些什么夹鼻子的，这有效吗？其实效果不彰。第一个效果不彰，对，因为我刚刚没有用。我们刚刚那个呼吸道的空间这么长一段，对不对？那如果它的打鼾是舌鼾了，那你贴鼻子有用吗？一点用都没有。因为你看贴这有对，干脆就打了一个大泡泡。因为打鼾如果是鼻子空间不够，是产生鼻鼾嘛；喉咙空间不够，产生叫喉鼾；舌头后面空间被塞住，产生叫舌鼾。那如果说我刚刚讲的是舌鼾的部分，你贴鼻子其实一点用都没有。那另外要注意人为什么会用嘴巴呼吸？睡觉的时候用嘴巴呼吸，是因为身体有这个需求。那如果说不寻求正统的治疗，然后直接把它贴住，其实会让你的心脏负担更重。对，千万不要随便自己做这件事情。对，因为有些人会觉得好像很尴尬啊，都使得枕边人好像都没有办法睡好嘛。然后所以就想说一些办法，是不是把鼻子夹起来啊，或者说贴这个胶布啊？结果没想到的话，可能会对它缺氧会更严重缺氧会更严重，可能本来阻塞56秒，
接下来切上去就超过1分钟了，就完了。可是我真的很难想象说自己没有呼吸，然后完全不知道就这样走了耶。对，其实那的确会这样发生的。对，没错。好，那还有网友问说哈，如果说吃安眠药的话，常常吃会不会失智？基本上要看哪一种类啦，因为就是说可以助眠的药物包含本身就是安眠药，或是抗忧郁、抗焦虑，或是镇静剂等等。对啊，那这些基本上只要作用在脑神经的药物，其实多多少少都会有对脑神经的一些副作用。对啊，那会不会失智？其实就是要看。那我的回答是。绝对是，绝对是，是会比较迟钝，慢慢开始，从迟钝开始嘛。对，因为因为这4大类的药里面每一类都有好几十种不同的药嘛，对，所以我就说总的来讲就是，对。那但是有时候真的睡不着的话，有时候睡不着，然后跟要不要吃安眠药，这当中有时候大家会权衡哈，就觉得一夜好眠还是其实完全不用权衡哦，就好像我今天心脏不好，我去看一个心脏科医师，那这个医师如果完全连心电图都不做，直接开药给我，请问你会放心？大家一定不放心的嘛，因为你知道心脏病有10几种嘛，对不对？心律不整、心肌梗塞、心脏衰竭，随便这3种治疗方式完全不同。那如果都不做检查直接开药，基本上是不会好的。那话又说回来，心脏每一颗药都是安全的哦，睡眠每一颗药都是管制药哦。那为什么不做检查直接开药？所以不用权衡，一定要先做检查才有办法对症下药。好，所以就是一定要先检查啦哈。那我知道很多人就是觉得睡不好的话，他就可能想说是不是开个安眠药来吃？开药也是要找睡眠专科医师啊，不是随便就直接开了。好，还有人问说，每一次喝酒之后，好像打呼就会更大声，这是为什么？因为酒精不只是会放松脑袋，会让人比较想睡，它也会放松呼吸道的肌肉。所以喝了酒之后，它其实呼吸的空间被压迫会更明显，所以打呼就更大声了。是哈，好，那还有人问说，男生是不是比女生更容易打呼？对，因为女性停经之前会有雌性荷尔蒙的保护，所以她的脂肪堆积比较不会在这个脖子周边、呼吸道周边。也就是说更年期之后，美女也会打呼就对了。会比男生更严重。比男生更严重，怎么会？感谢大家，好呢。阖家团圆庆中秋，台彩加码乐翻天。大乐透加开100组100万元，加码期间1元头奖100万加码奖，双重中的优惠。3星彩、4星彩，一转奖金3倍。bingo 392彩奖金上啦！请锁定48频道公益彩券中秋加码开奖特别节目。